中文版，希望更多说中文的人能够了解中国宗教自由的现状。报告称，尽管中共投入巨额资金大规模迫害法轮功长达17年，但目前在中国仍然有数百万人修炼法轮功，这显示中共的镇压机器失败。分析认为，这再次证明任何正信都不可能被迫害掉，只有迫害正信的人最后要垮台。总部设于美国首都华府的非政府组织自由之家发布《中国灵魂争夺战》的中文版报告，考察了2012年11月以来中共的宗教控制政策的演变以及公民对这些政策的反应。报告整理了佛教、道教、天主教、新教、伊斯兰教、藏传佛教以及法轮功的3亿5千万信徒在中国遭受打压的情况。报告称，尽管中共投入巨额资金大规模迫害法轮功长达17年，但目前在中国仍有数百万人修炼法轮功，这显示中共的镇压机器失败。其实这个数据肯定是不准确的，因为目前呢还是中共继续在打压当中，所以他没有办法真正去统计出来法轮功学员到底有多少人还在国内在练功。那么从他已有的就是他现在给出的数据来看，他是有一些方法来统计的，那这些他能统计出来的方法呢，那已经是受到极大的限制了。旅美时事评论员邢天行表示，中共在镇压迫害法轮功当中是彻底失败了，这也再一次证明任何正信都不可能被迫害掉，只有迫害正信的人最后要垮台。这么多年就是在江泽民时期，这些通过迫害法轮功学员提拔上去的一些人，就是他利用了这样的一个迫害在维系他的生存升官发财的这一群人，都是一些贪污腐败分子，而且是人性丧失的人。他们这些人并不是不知道法轮功学员是好人，他相当清楚。报告说，习近平反腐带来的官员清洗以及法轮功学员主动与当地警察友好接触，导致一些地方对法轮功的迫害有所缓解。很多警察都知道法轮功学员是好人，没有犯罪，所以就是在这些官员和警察当中，那些有良心的人还有人性的人呢，他自己的人性那方面就是说他不愿意去配合那个中共去作恶，他就会利用他现有的一些能力了，去尽量的去保护法轮功学员。法轮功发言人张尔平表示，虽然中共对法轮功的迫害还在持续进行，也没有看到迫害政策有所改变，但是由于这些年来法轮功学员在国际社会和国内到处讲真相，让国内各界人士包括警察、政府部门甚至很多涉及迫害法轮功的部门逐渐了解了法轮功的真相。那很多人呢在这个大环变化下呢，他不愿意继续配合镇压法轮功，尽管这场迫害还在继续，尽管现在很多这个法轮功学员在国内还在不同地区有受关押，但也有些地区呢就是地方的官员和这个警方呢不愿意配合政迫害法轮功。大家都知道在最近这几年呢，中共迫害法轮功活摘器官的事情出现了大量的调查报告，所以当这些人知道这些事的时候，他不愿意助纣为虐，他不愿意参与这种事情。从2015年5月开始，有超过20万法轮功学员及家属对江泽民提起刑事控告，海外30个国家也有超过241万民众向中共梁高举报江泽民，要求起诉和审判江泽民反人类罪行。目前也有数百名人权律师愿意担任被囚禁法轮功成员的律师。大家看到现在国内很多百姓为法轮功受害者签名请愿，越来越多的这个维权律师站起来愿意给法轮功做这个无罪辩护，这在过去是不可想象的。那么现在越来越多人可以公开的替法轮功辩护，公开的为法轮功请愿，这就是说这个社会变化走到今天呢，情况已经在发生变化了。报告作者莎拉·库克表示，尽管中共政府不断加强控制，但这些人们愿意为了更高的原则做出牺牲，这是中共政府会遭遇的困难。由此可见，共产党注定会输掉这场中国灵魂的长期争夺战。